大家好，我是郑哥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我们来维修保养一只瑞士50年代生产的美力士机械表。美力士也有人叫做美力时，我国在50、60年代也曾经进口过，当时被翻译成密流斯，属于瑞士5类表。我们先看看外观。表盘氧化严重，发黄，字迹不清，表针上的夜光也变质失效了。亚克力的表蒙划痕严重，需要更换。外壳的状态还可以。美力士 logo 上面的一个圈3个点的图案，其实是一个戴皇冠的神话人物的简化图形。上发条的功能有些问题，上发条时也处于调时状态，比较奇怪。一会儿仔细检查一下。我们把后盖打开，看看机芯。机芯的型号是 FEF350，这是50年代一款很流行的机芯。这款机芯的性能不错，我以前维修过几个这种机芯，对它的印象很好。取下把杆，取下固机圈，取出机芯，取下表针，取下表盘，不错，2个盘角都在。表盘后面有字迹，我们看看内容。这个应该是修表师傅的字迹，分别在82年和85年做过维修或者保养。接下来我们把机芯进行分解，以便下一步的检查和清洗。由于常年未做保养，擒纵叉和擒纵叉夹板已经被过期的润滑油牢牢地粘在一起。之前那个故障的原因也找到了，是中心轮轮片和轮轴松动了，我们只需要用冲子冲紧就可以了。我们把拆散的零件放在洗表油中仔细清理干净，然后装配和上油。
美黎士属于瑞士小厂，并不是很出名，历史也不算很长，创建于1919年，直到2002年，这个品牌都一直掌握在创始人家族手里。2002年，美黎士被卖给了香港的手表零售公司怡劲利集团。2008年，怡劲利资金紧张，将美黎士卖给了周大福，就是做珠宝黄金首饰的那个周大福。周大福想把美黎士打造成高端品牌，把当时平均1000到2000美元的售价提高到了5000到3万美元，但是并没有得到市场和韭菜的认可。同时，由于文化和理念上的差异，导致周大福的管理团队和美黎士瑞士团队有很大的冲突。最终在2016年，美黎士被天梭家族收购，回归了瑞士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